万英灵在上，地势紫园，迎钟鼓回京。帝家军武旗营先锋张少成，年28岁。帝家军虎旗营千夫长赵红海，帝家军虎旗营百夫长孙兆芳，年35岁，卒于青南山。我不要抚恤，不要恩赏，我只要陛下还帝家一个清白，还百姓一个公道。诸君，乘风好去，长空外。